学长。哎，怎么了？怎么办呢？前阵子大雨一直下，我在学校附近租的房子被大雨冲刷的整个居居了，现在只能先借住同学家，真是烦恼。学妹啊，学长我也好不到哪去，好不容易从学校毕业了，想说到外地打拼，因为赚的钱有限，只能先租个顶楼加盖的套房，怎么也没想到来了个地震，把房子给震到剩半套，根本没法住人了，现在也只好先窝在公司啊。辛苦了大半辈子啊，好不容易买了三间房，孩子们也都拉拔长大，不需要老人家来担心啊。现在的心愿啊，除了自己住的一间房外，另外两间啊想出去收房租，但一间在外地没办法管理，只能放着不管，另外一间租给别人，但房客啊一天到晚说这个坏那个坏，真的很麻烦，累死人了。唉，大家好，我是经营包租代管的业者。高房价、高自有率、高空屋率、低社会住宅，这三高一低是当前住宅与房市的问题，而且有高达1/8的人是有租屋需求的。咱们政府为解决房东房客的烦恼，立法院在106年11月28日三读通过了租赁住宅市场发展及管理条例，自107年6月27日实施后，对于房东影响很大，而房客也要留意自己多了什么权利。更重要的是，发展包租代管服务业，导入专业的服务，提供屋况与设备点交、收租与押金管理、日常修缮维护及纠纷协调等处理。学长学长，告诉你一个好消息，那天学校办了一场令居生的座谈会，特别邀请了县政府人员到场宣导推广使用内政部版的房屋租赁契约跟租赁专法的宣导，透过他们的解说，终于厘清房东跟我们收的押金是不能超过2个月的，还有啊，每度电收多少才算合理，以及房东房客各在什么情形之下才可以提前解约，双方签的约如果有修改的地方要双方签名，这样才能保障自己的权益，真的是长知识了呢。是啊，最近也是代表公司去参加内政部办理租赁专法的宣导说明会，经营包租代管业的营收与仲介业一次性收入较不相同，考量长期服务客户的角度来说，目前公司也十分有意愿加入包租代管业的行列。那太好了，透过专业的服务业者，再也不怕租不好、租不起、租不到，我得赶快去找经营包租代管的业者了。朱大爷您好，我是经营包租代管的业者，透过政府立案落实企业经营者业务责任，任务就是协助处理庞杂的租屋相关管理事务，确保租赁双方权益。您的心声我们听到了，如果您将房子委托给我们包租代管的话，租税有优惠，每月6000元以下租金收入免纳所得税，如果作为社会住宅使用，免税额度更提高为每月10000元整。如果因为我们的过失而使您受到损害，您可透过全联会以我们公司所缴交的营业保证金中求偿。我老了，管不到，管不好，也管不了了。有了你们，我就可以放心将房子委托给你们经营了。我们提供有制度的专业服务，是您住宅租赁的好帮手。我房东委托包租代管经营，税负有优惠，租赁双方有保障，生意发生有管道，产业经营用心，房东出租放心，房客居住安心，大家都过着安居乐业的好日子。Yeah!